玩车的兄弟们，有没有想到今年的秋天应该穿上一件怎样的衣服去彰显自己对于汽车文化的热爱呢？这次的壳牌变成邪恶的小恶魔，袖口处渐变小配色，简约款，胸口处立体的图案，袖口处 Evolution 字样。接下来这一件真的就有一点点不一般，非常燃情的横走字样，银色细节的点缀。这一件重磅款哥斯拉夹克，图案采用的高密度刺绣，工装面料嘛，玩起车来更有男人的感觉。简约的工装夹克，后背的 Nike 里侧做了一个小的抽绳，穿成直筒款，也可以穿成收边款，重工刺绣的街道，结合上活塞的一个设计，黄泥染的裤子，整个裤型的工装稍微宽松一点。今晚我就期待与各位又潮流又帅气又喜欢玩车的朋友们相约啦！